这位基友、团友、魔法师们，大家好！这是厌烦给他带来的神偷四，最高难度时光流程第五期还是六期？不管他，我现在直接就开始。上期呢，我们救出了好基友，然后约定好，如果我们活着的话，就来这个酒馆见他。现在我们来了。You look almost human, Basil. You can survive what they serve here. You can survive on anything. How's the hand? Sore. Like your pride, I'll bet. That shit bucket needs to get what's coming to him. I need a favor. Oh? You still have your boat? Oh, I'd get a room here if I were you.Find yourself a nice gal and bed down until this whole thing blows over. I need to do a little research. Would you help an entertainer in need? It's about Aaron. Black Hand supplies and lift her prices. I need to get across to the Moira Asylum. Just let me know when you want to go. I'll be there. Would you help an entertainer in need? Need some tools of the trade. 现在我们要去个什么什么疯人院，感觉好像是个很不祥的地方。哎，这个黑石商人也来了。I have something for all your nefarious needs. Yeah. 他的罂粟啊，哦，已经满了，那无所谓了。拿三支箭，还可以出售、购买工具、升级扳手。这个打开格栅和拿走螺栓的奖励工具，应该买一把。从画框中拿朵画的工具，哦，从现在开始可以偷画了，我要偷！耶，钢丝钳。是陷阱和这个是啊，这个无所谓。增加箭矢伤害，我从来不射箭，大量箭上受到伤害啊，顺便发现就是死，这个可以不省，反正最高难度。加成皮甲，增加安全掉落距离，咦，这个我觉得可以来一发。钢草在嘈杂的表面上降低发出声音，短棍伤害，嗯，我觉得把这两个必要的一买就行了。剩下的可以先缓一缓。购买饰品，在冰冷寂静的夜晚，屋顶和通风的阁楼上很有帮助，能够促进健康啊，增加生命值的，这个是提高专注上限，减少罂粟价格，减少资源消耗。嗯，这个有用，很有用，其他的先就那样了。我们可以卖一点不要的东西，水剑，这其实好像也没多少食物嘛，我们根本吃不了那么多。好 ，Until next time。Farewell. Oh, what is a carnival with no attractions? Eh? 那我们就走吧。啊，有基佬还提醒我，这个第五章好像挺那啥的，值得注意。他没有说到底是为什么让我注意，总之就是值得注意，搞得我还蛮期待的。看看到底是什么。Ready to go? Now I remember why I don't like boats. Well, I hate swimming a whole lot more, so get in. Now I'll take the oars.
You row about as well as I can dance. Sure. The exercise will do you some good. Hehehehe. 两个伤员。幸亏季纳官，我从城堡主楼里死里逃生了，我的手就是在那一切的证据。但在包厢上找到原始晶石碎片是一个惊喜。嗯。So, what does Aaron have to do with Moira? Do you believe in ghosts? Huh? Spirits. You know, the dead coming back to haunt the living, punish them. You think Aaron's haunting you? I don't know, perhaps.I remember a ritual, some kind of explosion. Aaron died. I'll never forget it. And everything else is gone. Oh, come on, Garrett. I know you wouldn't have put that gal in harm's way. She'd have put herself there easy enough.There's an answer in here somewhere. I can feel it. This place has gone oddly quiet since there was a riot here. Some patients escaped. A few boats have come in. Nothing has come out. Garrett! I don't know what you expect to find in there, but be careful. Don't become a ghost yourself. I've been a ghost all my life.It's been a long time since this island had a good reputation. Will I really find you here? 好，现场的进度。OK。啊，走你。早在我打前几章的时候。群里面的基友就告诉我，这张有持续高能。看起来好像就是一个闹鬼的宅子。不过貌似也没什么，闹点鬼，闹点鬼嘛。难道我会怕鬼吗？大门进不去，旁边这个东西看上去专门为我们设置的一样。OK， 进入疯人院。疯人院里肯定就是脑暴动呀，病人把警察叔叔打死了之类的，这边有东西。拖不了这个几，一般都是这种节奏。哎，我买了这个螺丝刀了，可以把它卸下来。A fine piece. 城市收集品。我最早以为这个收集品可以卖的，结果没想到只是收藏。Bard, were they trying to keep something out or in? 我看以这个，因为是从外面订上的，所以。肯定是想阻止里面的什么东西出来啊！现在我们居然要进去 ，God！ 我去，这个东西好像冒了阵烟，死路。
哎，那从哪进去呢？这奇了怪了，这门被堵，然后两边Okay. Seems someone's expecting me. Okay. What? Ah. 好吧，这鬼片的基础情节。You shouldn't be here. Just be silent, Santa. 不要这样。If Aaron was here, then the female ward is probably a good start. 我以为这是个潜入类游戏，没想到还搞点恐怖因素。今天没有来客。病人接待了阿波克隆比领主。今天没有来客，病人接待了他的保护者。今天没有来。妈蛋，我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操！哦，我突然想起来了，基友提醒过我，千万不要看钥匙孔。啊，我还是看了。好像没什么东西。荒废了好久的样子。嘿，现在开锁变得越发娴熟了，瞬间能解开这种三连锁。啊，没有东西，一本书，关于 Aaron 的记录。接收病人，年轻女人，由国家守制，在保卫看守下送来，状态温和的可怜，身上许多擦伤和骨折，来时服了药处于昏迷状态，是按要求让她处在那种状态，因为没有使用镇静剂时她有极端暴力倾向，移送至女士房病房，在中心隔离部观察和治疗。哇，这是 Aaron 的黑历史啊。好像是上一代的时候，结尾有一个小女孩偷了我们的钱包，然后那个小女孩就是艾瑞。貌似在我们离开这段时间，她又受了很多苦。上一代那都十年前的事情了，没想到这个坑终于居然填上了，心急了呢。哎，检查一下我的麦开了没？哦，开了。那个球，好吧，需要不要惊动什么奇怪的东西？我感觉好像有，哦 ，no， 趁人没来，赶紧搜。这地方貌似不会有人吧？来了也是鬼，说不定有那种半疯半癫的病人。These are the Baron's locks. 病房钥匙通知。女人病房的钥匙被重置在男爵病房我的桌子上。Important to him in an asylum.
反正我们进不去。Looks like I need to have myself committed, voluntarily, of course. OK, 血迹，不是什么好兆头。过不去。好，从这儿过。好、oh, ，no。啊。往哪里走？哇，我真的都不太想玩了。上锁键。患者骚乱报告。63号病人溜出隔离病房，在男病房呢造成不小的骚乱。淋浴间通风口应该是他逃生的地方，现在已经螺钉钉死了。还需要观察才知道这个措施到底能不能成功。貌似是一条近路。你说会不会有人真的这么无节操的来偷死人的东西？我觉得还是有的，像盗墓的那些就是。缺席，我发现你最近缺席频率越来越高了。我知道你难以接受大变革，但我们必须做好自己本职工作，给我们那病人骨这种刚荒的病人带来福祉。我注意到了，你走路总是一跛一跛的，让这个给你瞧瞧。什么声音？在背后。听到了什么可以什么声音，总感觉糟透了。 OK，哦，是一个病人。我没人吧？没人，我进来了。好可怕的样子，在这么危险的环境下我还是坚持工作，我真是佩服我自己。这背景音乐什么声音？好像有幽灵在我旁边飞一样，简直糟透了。新文件哦，可以看哪个地方有人，管他有没有人，反正我不准备进去偷了，太恐怖了，简直。My kind of patient. If you got hold of this key. 那个病人拿到了钥匙。把后者从 M10 号房转移到了2号房。Send a thief to catch a thief. 让贼去抓贼。嘿，你可真是幽默。这是一个通常的柜子，这个柜子更有病房的那种感觉。
觉得应该不会有病人突然冲出来，毕竟这精神病院应该都……我操！我的手机，吓我一跳。毕竟只是精神病院嘛，对不对？头疼，头痛加剧了，连续好几天事物不清。我应该一直记录自己的临床症状，但是有时症状反复特别快，我难以控制这种感觉。唯一能了解的是病痛越来越严重，我离什么什么病人的距离也不远了。虽然本不应该有那种可能，但是精神过度焦虑屏蔽了耳边所有的尖叫。我发誓他知道我病情恶化了，故意折磨他们发出尖叫。我想在我的病房添加一个偏执妄想症。嗯，有人锁在里头。我不想这样，我要把门打开，我看看。啊、nothing。小声一些，这边是四楼。在这个地方更应该小心。不过我觉得，幽灵不是靠声音来看的。这个是我们房间的，进不去。What the fuck?我看到这个门墙是破的，好，赶紧关上，防止有怪叔叔冲进来。等一下啊、存储器。我今天找到一个非中心舱存储器，是和我一类人留下的，有一枚铜币大小，融合这个城市古旧，上面还有奇怪的花纹。我的思维方式相同，所以没这么简单。有时墙会发出一种怪声，是有节律的点击声，就像我的心跳一样。我要搞清楚，我会搞清楚的，很快。勺子，这种精神病房都不能有尖的东西，所以吃饭只能用勺子吗？这么多勺子，哎，这有个叉子，不科学呀、啊！怎么会有叉子呢？哦，钥匙。这是电瓶子的 female， 上面还有东西。小小象。总觉得好像太顺利了。什么声音？什么声音？不要在大厅前逛，不要发出噪音，保持门关闭。既然你这么说，那我就把门关上。关门。现在要去女性区。哎，那里有好东西，我忍不住还是要去捡。这画没了，我刚买了偷画的东西了。来一个让我试一试吧。Nothing。这提醒了我们不要站在书架旁边，小心被砸死。那火是怎么回事？
兴趣怎么走来着？我从哪过来的？我从开着房门应该都没问题。我是从哪过来的？不太敢站起来走呀。哎，这里居然有个东西没有搜刮，这地方我来过吗？哎，我是不是看到一个？我们要朝着目标走，不要向旁边看，就朝着目标走。好好，我们从这个中央走廊到女性区去。走，我录了多长时间了？他录了这一会儿，我去。其实我觉得没有什么可怕的，但这种无形的压力还是比较难以忍受的。毕竟我一开始没什么心理准备，我做的又不是恐怖游戏，我应该玩的是潜入类游戏啊。我很讨厌玩恐怖类游戏，真的，真的。啊，没有，对。关门。啊，终于能站起来走路了。盖克作为一个贼，肯定没什么多余的钱去逍遥快活，所以他的腰一定很好。你想想，成天弯着身子走路了，对不对？嘿，我进来啦。觉得应该躲着他走。他到哪去了？到哪去了？进去了吗 ？God。Perhaps there are some kind of medical records that could tell me more. Ah, no.简直糟透了，那里好像有个人。进不去，是不是从房上面跳进去？我去，这什么鬼地方？他走了。哇操，我都不太敢大声说话。碎玻璃千万不要踩，以防惊动什么奇怪的东西。这里还有个电梯。我觉得不要作死了，赶紧直奔目标吧，找个地方上房檐。Oh no！ 这能不能上去？哦，可以上去。我
的地势一高，瞬间感觉安全了许多。哇，光，是光！我从未感觉待在光明之中是如此的美好啊。二次侵犯事件，有个倒霉鬼被啪啪啪了两次。最近所有的病人都出现了侵略意识加剧的情况，我们去年发生过类似的事故，将18号病人安置至中心隔离区的时候出现过这种状况，不过他在进入改造区时间终止了。一如既往，现在病人的行为举措有许多令人不安的相似点啊，让我在这个光明的地方多待一会儿，存个进度。这什么画，简直糟透了，谁没事干画这种东西，肯定是一个变态。I could have told them you were in trouble, but what did you do? 转移。我不想呢，就因为18号病人在三楼接受治疗，很多年前把这片鬼屋锁了起来，这是我最后一次把病人交给治疗中心。治疗是医生而不是屠夫，他被转移了。我去，我还要去找他。Aaron, 能不能省点事呀？不要让我这样跑来跑去的。啊！为什么突然感觉像在玩寂静岭呢？这个病房里似乎有什么东西，我忍不住还是想看一下。我走了，我走了。我去，我每拿一个东西都会有听见奇怪的声音。刚往哪儿走呀？不要乱走啊！啊，这个方向，好好好好。啊。有点卡，不要卡。不要卡，又发出了奇怪的声音。我谁在远处推了这个轮椅一下啊，简直糟透了。真奇怪，房间中央长了一束罂粟花。哎哎，我算个进度，我感觉好像要跪的感。好，继续机密，机密，那个机密呢，在这儿。越过该点可建立一份绝对机密协议。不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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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突然有种好讨厌的感觉。
过。等等，我觉得这边可能还会有些东西吧，要不再搜刮一下。啊，没有。没有吗？没有，算了。幻听了。啊，这是刚才那个地方。OK， 这是什么鬼地方？嗯，可以看。All dead, but the shadows, they were taken by the shadows. The shadows have been hungry since she went away. 这个病人居然还是活着的，我都想不通了。距离大革命开始已经过去好几天了吧？有一个人西装革履的被绑在这里，我觉得还是不要把他放出来。They're hurting me. There's too much pain. 啊，没事没事没事。我觉得不要踩到这些玻璃，我们慢慢的。过去，什么都没有。啊啊！他都说了什么？完全不明白。His doors need power. There's probably a generator down here somewhere. 好像是物品。啊，没电，我们需要一个发电机。不，这个地方有发电机，我们需要把发电机启动起来。但是发电机启动了以后，旁边的那些关着的病人不会都出现吗 ？God， 逃亡笔记，电梯锁定。哇，这关的文件真的好多呀！安静离开了，无视了油和玻璃，他们保护你，点亮一个火把，然后在码头与我见面。我不知道他们是什么，但其中一个看起来好像是你，把那个混蛋点燃，然后逃跑。我觉得缓解恐怖气氛的最好的方法就是不停地跟自己说话。
无节操的，在这还放陷阱啊。知觉干扰法，清心寡欲，魂自得息。我去，说的能不能再简单一点？每每想起音乐的时候，我就有一种非常不祥的感觉，这种感觉在我进入这座小岛的时候就一直萦绕在我的身边。只有这个了。圣光普照。好的，那神经病人应该也出现了吧。我们还要去搬下开关。好像开始了，开始真正的神偷系列的游戏了，而不是以前的捉鬼游戏，而不是被鬼吓游戏。居然没人。校准，我就不看了。这个应该就是，Garrett, wake up. What the? Don't show him you're scared. Don't let him see you lose control. I wanted to stop him. I wanted to save myself, but they won't let me wake up.I need the primal out of the girl now, but do not let her die, no matter the cost. You understand the fear, don't you, Garrett? The fear of being trapped, of being used. She's corrupting it. 还要给我注射奇怪的东西。Everything. The primal is dangerous. It must be controlled. No. It's no good.I'll take her back down to the prison level. 我操，好疼的样子。I thought you died. But it was worse. You did steal the primal that night. 我去，有个神经病把另外一个神经病打死了。Back. They spoke about the prison level. Looks like I'm going even deeper into this hole.进来了，哦，他进来了。快走呀！哎，他真走了，很好。我待在阴影之中，他就看不到我。这是我制胜的法宝，闪光弹准备。
定了这个缝，他走过去肯定还要走回来，等他再走回来的时候我再出去。Be patient。不用，我的影子露出来了，不行。Be patient。和他走过去了，这时候赶紧变换位置。Like butterflies in the bracken in summer。我一会儿亮一会儿灭的，就现在。我勒个去！我其实还想再探索一下。保存一下。俗话说得好，不作死就不会死。我今天就是要作一下。啊，走走走走走走。希望他们不要过来。我操，这转印是怎么回事？啊，一个电梯居然还有锁，这个变态。现在应该是安全的。大丈夫，全然大丈夫です。感觉我的神经都要崩到极限了。这个游戏该不会接下来几张都是这个模式吧？我要玩的是神偷，不是寂静岭。这个预测话一定有病。哦，我偏拿满了，来吃一发。咕噜，咕噜。这个生物我在其实在第三章的时候也见到过，为什么它会跟着我到处跑？真是有够奇怪的。哦，它好像比较怕光，灯一亮它就好像很痛苦的样子。Holy shit， 那边还有一个，这个东西好多呀。耶，专注点。啊，剩点什么呢？速度，通过减慢周围的时间，小幅加快，瞄准战斗和撬锁。就是你了。嗯，还可以再次增加速度，很好。我们是敏捷型英雄。
小心点。监禁规则，不要接近患者，不要与患者说话，无视所有宣称自己神志正常的话，限制病人行动是为了他们自身安全。Was Aaron really held down here? I should check all the cells.侵犯时间，无非就是他又被打了，或者他被病人按住啪啪啪了，顶多就是被很多个病人按住啪啪啪了，无外乎这一些。我还是开着灯吧。阿莲，有声音，他应该比较怕光才对，我一开灯他还不跑。I've seen my share of prisons in the city. Nothing like this. What the? 好可怕！好多奇怪的生物。音乐声又响起来了。这种家伙。地上好多这种瓶子，千万不要踢到，不然的话就有我受的。这种家伙常年的待在黑暗之中。不要踢到瓶子，楼上有个家伙都警觉了。咦，刚才我看到这儿有个东西亮的呀，手印。手印是怎么回事？手印能揭示什么？什么都没有啊。这家伙要干嘛？啊，他走了！千万不能打碎什么呀！
这个东这个绳索不动，貌似可以爬，然后爬上去肯定会有什么东西，但是我实在是不想再收集了，我折磨死我了。哦，他们守在我的必经之路上。我得屏住呼吸。他们的视觉应该很差，但听觉很灵敏，一定要悄悄地过去。Right at me, through me. I don't think it can see. 差点憋死。啊，这次柱子换了个地方，我认为这是好兆头。No! 快走！啊！快开门！开门！开门！啊 ！No! No! 走开！啊 ！What happened to this place, Aaron? Was it you? 哎，我们被传送过来了。Poppies arrive on silver trays, and I'm falling into darkness. Why am I alone? 前面有个人。我们好像在灵界。Every time I breathe, it hurts. 这是石像。就好像就是那种病人。I want to stop the voices. 指甲正常。It would have been better to die. 。How can I breathe when there's death everywhere?Something's wrong with the prisoners. 好了 ，Aaron， 体内的原力让这些病人都发了疯了，产生了变异。Garrett, where are you? I'm here.You were the one I thought I could trust. They're changing. What's happening? 哎，这次他没有。They deserve to be punished.这个历史
世界和寂静岭比起来还是比较平和的。Aaron, he's here. 求求你慢点转头好不好？Quickly, keep her away from the fighting. She's too important to die on this rock. Too important to be allowed to die. I wonder if they understand the pain. She is our future. The Northcrest bastards stole me away. Are you with me, Garrett? Someone's gonna die. Maybe I am going crazy. Only one way to find out. The Baron.Back to Northcrest Manor, back to where it all began. 我的身后是一片迷雾。哦，完成了，完成了，终于完成了啊！我们没有被任何人发现，得到了幽灵的评价啊！太好了太好了，终于结束了。居然还找到了一个可收集的物品。我已经很满意了，很满意了。好的。那么十分感谢大家收看。我不知道还有没有下期，如果下期再这个样子我就不录了。那大家拜拜了。